不一样，场景不一样。大家应该一看就知道我们在哪里吧？差不多要睡觉。对，差不多要睡觉，是因为是真的因为很想睡觉，所以呢，今天选择这个场景拍摄，这也是一个不错的视觉体验啦。因为我想睡觉，为什么不睡觉呢？因为我们都活在当下嘛，所以不会管今天礼拜几啊，今天几月几号啊？对啊，悄悄就每天都这样过，一晃结果就1个月过去了。一晃1个月就过去了，然后呢，又升起了一个想乐于分享的心，但是呢，刚好又很想睡觉，所以于是想到那就在床前明月光，床前明月光，床前加一台摄影机来分享，跟大家聊聊这样子。我们今天要聊什么话题呢？大家想要听什么样的话题呢？我最近好像比较常听到的就是有关干扰，就可能灵扰啊、外灵干扰啊，或是像魔扰啊，诸如此类的。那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好了。干扰。这应该也是很多不管是接触灵性或是修行的人都会碰到的题目吧。好像是一种，有人说是功课，有人说是考验。其实每一个人都会碰到，不是只有修行人碰得到。每一个人都会碰到。对，每一个人哦，每一个人。所以今天这个话题就是要跟大家聊一下。但首先就要聊一聊干扰到底是什么。干扰前2天我在那个转化班，那个麦克风接收器，它不知道为什么就收到干扰，收到隔壁不知道在办什么活动，他们也用无线麦克风，然后就那个频道就忽然收到隔壁的声音这样。真的？对呀，好酷，真的有这件事。有这件事啊。然后就收到隔壁的声音，然后就一直讲了一下，然后隔壁又有声音在讲话，然后讲不一样的话，还放什么音乐，然后这个就被干扰了。被干扰。那这个就很容易理解，因为频率他跟我使用的频率用在同一个频率，那结果就干扰了，我也干扰到他，他也干扰到我。那后来我就把那个无线麦克风的频率调到另外一个频率，然后这样子就跟他错开的频率，就没有了他的声音。所以这个就是干扰，就是这么简单而已。就这么简单。对，那所以我们实际生活上怎么样才是干扰呢？干扰有好几种。一般的干扰不外乎2种东西，一种是我们都会在脑袋里面讲话嘛，其实那就是我们的思维、思绪、思考，我思故我在嘛，这是一种，就是脑袋里面的声音叫做思绪、思维、思考。另外一种干扰是情感、情绪，不外乎这2种，所以干扰大部分都是来自这2种东西这样子。那除了这2种之外，第3种干扰，那个就不叫干扰，那叫控制。控制又是另外一回事了。所以今天介绍就是这3种，一种是思考、思维、思绪的，那这种干扰；第2种干扰就是情绪、情感的；第3种就是控制。我们全部的人都会受到干扰，为什么呢？我讲个简单的给大家听，就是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在这个空间上，他都会想事情。有没有人不会想事情？我想应该没有。有没有人没有情绪？我想应该也没有。至少我们的观众应该都是正常的啦。那你思考的一件事情，你那个脑袋里面的一句话，那句话其实不只是你在脑袋里面产生作用，其实那句话只要你想到，它已经飘散在空中，就有点像把频率发射出去一样，你就把这句话发射出去在空中，那这句话它就成为一个波，然后成为一个像电波一样的东西游离在空中这样子。那既然是这样，我们每天会有多少的思考，会数不尽的思考，我们想事情实在是想的太多。一个人是如此，那我们在社会上邻居有多少，然后同事有多少，那都很难以估算，或者路上的行人到底有多少，那飘散在空中的这些思维思绪到底有多少，哇，那真的很难计算。那第2样是情感情绪，一样的，当我产生了情感情绪之后，它就会产生一个波频，这个波然后就会飘散在空中，一样，然后就会整个空间里面，整个场里面到处都是这种游离的思绪啊波频。那我们人活在社会里面，
为什么我们喜欢到一些山林里面啊，然后风景秀丽的地方，人烟稀少的。我们就会感觉特别的宁静，因为就没有缺少了这种飘散的波频，所以人就脑袋就会很清晰，然后很少话，就比较少思绪，比较少情绪，然后就会睡着了。没有，我在发出放松的频率。哦，这样，怪不得我越来越想睡觉。你不行睡，你继续。所以这些波频飘散在空中里面，然后我们就不小心的会去接收到它，我们接收到来自别人的一个想法，来自别人的一种情绪，所以我们在社会上或者在空间里面，常常就会有一些奇怪，自己为什么明明心情很好，怎么忽然间然后心情又变得很焦躁、很焦虑，往往那些心情就不是自己的。那这两种干扰都是很普遍的，但是这两种干扰，除了刚刚我讲的那种大家飘散在空中的频率之外，也有来自其他不同的，来自其他不同的来源。那来自其他不同的来源，这个就比较麻烦了。什么叫来自其他不同的来源？来源是哪里？来源就是有某个生命体，他故意把他的话，然后放到你的头脑里面，让他讲话这样。有这种事情哦？有这种事情。讲这个我要讲一个题外话。为什么要讲这个题外话？其实这个蛮重要的，就是大家看我们的那个契机引导的影片，然后哇，大家契机都开启，哇，都引导。但是我们契机引导的影片只有在动作上面，我们从来就没有说过叫你去听你脑袋里面然后跟你对话的声音，我们从来没有讲这一块。但是大家有些人以为他除了动作之外，已经进化到可以在脑袋里面，然后哇有声音可以对话。那其实往往那个对话来自就是我现在要讲的这种特别的对象。特别的对象就是说可能是某个灵体。我们不知道它是什么灵体，也可能是孤魂野鬼啊，也可能是妖怪啊，也可能是高灵啊。不知道它是什么对象，然后他把他的语言、他的话，然后突然出现在你的头脑里面。这时候你会有两个反应，一个反应是你察觉到，这句话不是我应该思考的，所以你就觉得，我脑袋里面有了一个其他人的声音。但是另外一个反应是，我以为那句话是我自己的思考，那我就会照着那句话去反应、去行动啊，或者做什么，我就以为是我自己要行动的，其实没有，那句话并不是我自己想的，而是其他的灵体加在我的脑袋里面。那这样就会造成一种混乱，所以这种情况就会造成一种干扰。它的干扰可能是简单的话，就是会干扰你的生活。那更复杂一点，甚至会让你产生危险都有可能。所以这种干扰是我们必须要注意的。所以不管是我们接收到外面不知名的人，然后他飘散在空中的思绪啊，或者有故意的刻意的灵体啊，然后把他的思绪送到你的脑袋，这些不是来自于我们的想法，我们往往自己都不知道。所以现在社会为什么那么多乱象，人为什么活得那么恐惧、焦虑啊那些，然后而且也有常常会出现很多很乱的一些迹象，就是明明我没有生气，却不知道为什么就生气了；明明我没有想要甚至想要自杀，然后就突然想要自杀，很多念头都来自于这些干扰的部分。所以呢，大家如果有很仔细看的话，我们从影片的第一集到最后一集，墨子从头到尾都没有告诉过大家说要去听自己脑袋跑出来的声音。假设说你突然听到，有个声音，他说他是高我，或是说他是某某菩萨，然后他可能要你听他的啊，帮他做事啊，或是说你是救世主，你是救世主，你要拯救世界，只要你听我的，或是脑袋突然开始乱编一些故事啊，谁是谁的谁啊。佛陀是你爸啊，圣母玛利亚是你妈啊，然后你是
你是墨子的谁谁谁啊，等等等等等，诸如此类的。那其实这些都只是信念故事嘛，所以这个就与我们无关哦。我还有听过有人说那个他脑袋里面有个声音，然后说是墨子的，我就觉得很好笑。奇怪，我又没有，对啊，我没有灵魂出窍，然后到别人的脑袋去，然后跟他聊天，然后为什么会说他是墨子呢？对啊，那个我们有发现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就是我们发现好像蛮多人的头脑都很喜欢编故事，就是哇，就可能说他在睡前，然后听到墨子的声音，墨子告诉他什么事情，或是他梦到墨子，他觉得墨子来找他，或是墨子的高我连接他的高我，然后告诉他说要做什么，要做什么，要做什么，要做什么。所以呢，我就想，墨子是有多忙啊？怎么到处哪里都有墨子？墨子是无所不在，是露西，是不是？如果是做梦的话还没关系，因为做梦很多事情是潜意识的活动，那就是变成梦境。但是有些就不是只有梦境，然后就实际上说他明明很清楚，然后他就脑袋听到墨子过来，然后跟他讲什么这样，那其实那个就不是我想的。对，这真的跟墨子无关哦。所以啊，身为墨子的双生火焰，我们是一体的，所以呢，墨子就是一个非常简单、非常单纯的一个存在，他不会做这些有的没有的事情啦，对啊，因为不会把自己搞得这么忙碌，不会把自己搞得这么忙碌啊。所以呢，当大家的头脑突然开始跑出平常都不会有的一些信念，或是一些很奇怪的故事，那大家就要保持觉察，看着这些信念，告诉自己与我无关，就知道说其实有一些信念，可能飘散在虚空中，然后被我们接收到了，对，可能是集体意识。可能是你旁边的人，或是可能所谓的外灵干扰，这些都无所谓。反正呢，我们就是觉察的本身。那真正的超级玩家呢，是可以选择信念的。那些不属于你的信念呢，你不要的信念呢，你就不一定要去接受它。那还是老话一句，一切都是自己所显化的，所以跟自身有关。因为每个人就是只活在他自己的世界，是这样吗？假如说有一个观众朋友，那他可能都会看我们的影片，那有一天他的脑袋跑出了一个声音说啊，他是墨子，然后告诉他一些事情，那这个人呢，他就相信啊，这一定是墨子，这一定是墨子。对他的世界来说呢，那个脑袋的声音就是墨子，但是对我们真正的我们来说呢，其实与我们无关，是这样吗？他可能会认为说墨子都会可能跟他心电感应，那是他的滤镜。那他在用他的滤镜看墨子，那其实跟墨子无关，是这样吗？是这样没有错。是这样没有错。刚刚聊到我们有一部影片是摆脱麻瓜，开启能量世界的大门，就是开启大家契机的那一集。开启契机，因为我们从没有办法去跟高我产生连接，然后直到你开启了契机，呢跟高我产生连接，然后不管你的身体的状况，或者你能够帮自己治愈疾病啊等等，你会开发出一些功能来。但是这些功能是只限于高我跟你的一种互动。那在这个同时，我们从来没有去说高我会在你的脑袋跟你讲话。我在这里要说明一个基本的观念，就是高我它是一种被动的，它如果要让你去了解某一些跟你进化有关的一些情节的时候，因为它往往会用显化的方式，那让你碰到某一个人啊，或者某一件事物，然后让你去领略到一些道理。那它不会在你脑袋里面直接跟你讲话，这是一个不是高我的作为。所以各位一直想说，有一个声音在我脑袋里面一直跟我讲话是高我，其实那不一定是高我。所以这个要分辨得非常清楚。高我通常都是一个被动的，很有可能是我有一件事情，我有心结打不开，然后我想要问高我的时候，高我可能会点头或者摇头来回答你，这个是有可能的，这是可能跟高我产生一种连接。但是高我不会主动的，然后去在你脑袋里面去发出声音跟你说你就是什么谁谁谁啊，然后我需要你办什么事情啊，故事太多了，对，那些故事情节就不是高我会去做的。所以各位要分清楚干扰跟高我的关系，不然就会有一些灵体，它利用你这个开启契机的一个方式，然后进而去干扰你，假装成你的高我，然后跟你说我就是你的高我，然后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这些话大部分都不是真的，所以千万不要去轻易相信这些事情。对啊，如果有开始看我们影片的朋友，
真的要细心的听听墨子说的是什么。我记得有一集墨子提到，就是高我就是现象是吗？现象是高我幻化出来让小我学习的吗？是这样说吗？应该是说，包括连我们显化现象的这个机制都是高我在运作的。被干扰也是高我所显化的吗？没有，就是说我们运用我们的小我去显化的时候，显化为什么会有现象回馈到我们自己，能够接收到那个讯号，那个场景以及所有人物、人事物的安排，都是高我在运作的，就是这样。是小我在显化，小我在显化，然后高我去控制整个场景安排，再回馈给你自己。等一下我们来聊聊为什么会显化干扰。好，为什么小我显化会被干扰，高我就会安排一个被干扰的现象，负面的现象？为什么他为什么不让大家都快乐一点、开心美好一点呢？没有，因为所有的事物都是我们自己去显化的，没有人去控制。高我不会去控制你的生活，所以不会是他控制，然后让你快乐一点或者痛苦一点，全部都是你自己所有的信念去显化出来的。所以高我只是帮你把这些信念转换成场景回馈给你。所以一切都是中性的，高我是中性的，他不会认为这样是对的，这样是错的，他只会让你在每一个过程当中去学习，就是这样。那你多久才能通过这个学习？高我完全没有意见。这让我想到墨子曾经有说过一句很有智慧的话，他说最大的神通就是掌控自己的信念。就是你可能有天眼通啊、神足通啊、他心通啊，但是呢，你有这些神通，却可能还是会被干扰，或是被控制、被情感控制，等等等等等，是这样吗？没有错。那刚刚又提到说，为什么会被干扰？为什么会被控制啊？因为你相信那句话，你就会被控制啊。很多思绪不是来自于我们自己，所以由此就可以证明说，我们是有一种能够接受外界思绪的能力。能够接受外界思绪的能力，不就叫他心通吗？所以其实每个人都有他心通，只是自己不知道而已。所以每天都在用他心通，却不知道自己有他心通，因为你可以接收到外面的讯息，并且能够知道它。那但是我们如果吸收到外界来的讯息，这些比如说一句思绪，然后在我脑袋里面讲话这样，那一句话如果是平常一般的这种别人投射到空间的话，那就算了，那还没什么关系。如果是有某一个灵体故意去跟你讲的，这个干扰就比较麻烦了。这种干扰已经超越一般平常我们就是不小心接收到外面的一些情绪啊，然后或者一些思绪啊，这些很普遍的这种事情，而是有一个灵体刻意去在你脑袋里面讲话，然后希望你能够接受他讲的话，然后误以为他是某某某，用误导你去走向某一个道路这样。那这种话就绝对要分得很清楚。我们没有人是什么救世主啊什么，我们就很正常的去跟我们的思绪打交道，尤其是我们的影片里面常常都说，对于我们脑袋里面飘过的这些话语，尤其是就是这些小我的说法，我们都尽量看着它不解释，让它过去。我们尽量不要被小我所控制，也就是不要被脑袋说的这些话控制。对啊。那何况你脑袋说的一些原本就不该是你的话而存在的这些，我们更不需要去相信它，听了就好了。那你一相信它，你就会中了它的计，它就可能会产生一些不良的后果。这样。对啊，就其实没事最好啦。假设可能真的有什么存在有意干扰，他就故意要你跟这个人然后很分裂。那你如果信了头脑的一些话，不管是你的小我或是什么其他的干扰，那你信了，那就可能就误人误己啦。所以其实没事最好啦，我们就经常保持不解释嘛。对呀，那就会没事啦。因为你营造一种很放松、不解释、没事的频率，那生活呢就会越来越没事，越来越没事。大家是想要那种大起大浪的人生呢，还是没事最好？没事最好。刚刚讲这种外灵的干扰，大部分他会跟你讲对话，就是他会以另外一个第三人称的一个状态来跟你对话，他可能会模仿
别的比较高的神明啊什么的，他说我是观世音菩萨啊，我是什么宇宙主宰，我是耶稣啊，甚至我是谁谁谁，然后跟你通灵，然后跟你去对话，这是外灵会用的一种方式。他会用一种另外一个人称、第三人称的方式来运作。而另外一种更高级的一种干扰，这种干扰通常是修持已经修到很好的人才会发生的，这种叫魔扰。魔扰它通常就不会以这种第三人称的方式来跟你对话，它会直接模仿你的思绪。对，它会找到你的弱点，找到你最容易产生情绪的状态，然后找到你的弱点，然后并且模仿你的思绪，然后去植入你的那些话。它不止话，它连情绪都有办法植入，所以这种就是一个魔扰。魔扰是比较麻烦的，就是当我们已经快，比如说你已经快开悟了，快开悟，他就很怕你开悟，然后而影响到他们魔族，然后这时候他就会来植入一些让你很生气或者很暴怒，或者因为某种想法而让你离开这个正道，或者让你就放弃修行等等这些观念，他就会想办法找到你的弱点，然后以你自己的心态的一个状态，然后来植入这样子，这种就是魔考。而且魔扰它不只是控制你一个人的思绪，它可以直接控制你周遭所有人的思绪，全盘植入，然后演出一场让你自己非常在意的戏码，然后让你整个都因为这样的一个状况而导致你的道心倒退这样，所以这种就是更深层的干扰。那这个应该就是天魔级的吧？没错。魔是不是有分啊？就那种像小罗罗的，跟像老大的。我们都想说魔，其实那种一般长得凶神恶煞，然后长得像什么一样的那种魔，然后有形有相的那种魔，都不是非常高深的。更高深的魔，它没什么形象，它都会以思绪的方式直接干扰你，这种魔才是最厉害的。所以呢，像一般的外灵干扰，就跟魔啊，再跟天魔就是不同的层次，是吗？对。那一般的魔又是怎样？像一般人不太可能会遇到天魔，因为平常生活就已经被干扰、被控制了，就不需要天魔出场啊。就是大家都被控制的好好的，就不天魔就没那么闲去控制那么多人，所以他天魔就是只可能会干扰一些像大修行者啊、快要登出的人啊等等等。那魔呢？魔其实它不会，一般我们遇不到，也不会跟它有关系，因为魔是一种，它是一种邪恶思想所形成的聚集的一个族群。那如果你有这种邪恶潜质的话，它才会来招揽你，然后变成他们的一员。对，那以我们的观众来讲，都不会有这种状况，因为大家都是很正面、很有爱的，所以根本就遇不到这种魔。我们只会遇到那种真的你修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会受到意识的干扰，那种天魔。那一般的魔，小罗罗那种不会去干扰吗？小罗其实他不太会干扰，他是要培养他邪恶的组织这样子。魔还有分哦。如果你够邪恶，他就会怂恿你其实你可以为了多赚一点钱其实不要再修行了，修行也没什么用，然后钱才在这个世界钱才是最重要的。然后为了钱，其实可以做一些不道德的事情什么。那这种东西就是那种小魔会去聚众，会去引诱你们大家的一种方式，这样。我突然想到一个有趣的问题，如果呢，给你100亿，叫你闭嘴，你要吗？不要再拍影片，不要再分享这些智慧了。当然不用，当然不要啊。为什么？因为100亿我自己显化就好了，我为什么要靠？而且100亿给我现在也没有用啊，我一天也花不到多少钱，我要100亿来干嘛呢？你给我100亿，我还不知道要放哪里，然后我整天看那个银行的数字，那个一长串，我还要去一个一个算，个十百千万10万100万亿100亿，哇，这样很麻烦呢。对我来说，这个是很麻烦的东西，我要管你那些钱干嘛的？对啊，给你钱闭嘴，不要再讲了，拿钞票打你嘴巴。那刚刚讲到魔嘛，所以是在培养邪恶的势力。那培养完邪恶的势力要干嘛？就成为他们族群，他们壮大他们的族群，就让世界更多邪恶的存在，就是这样子。是说让
让这个地球越来越多负面的能量。对，没错。那些负面能量本身就已经可以影响一般的大众，是吗？对，没错。所以呢，大家要有一颗真善美的心，就不太会遇到魔。那会不会一般人多少会受到一些邪恶负面的干扰，然后慢慢的转变为？其实是这样子啦，一般人对于魔来说就是没有什么很大的利用价值，除非有一个很邪恶的人，他对于魔来说才是趋近于他们的同伴，所以才有更好的利用价值，或者你能影响很多人的，就比如说你是一个 YouTuber， 然后可以影响很多人，对，这样子的话，他才有利用你的价值，对耶，你才可能用一些言论影响到很多人，不然一般来说没有利用价值。其实大家不用担心会遇到什么恶魔啊、天魔啊，因为根本遇不到，频率够高，其实真的不会遇到什么魔，因为也影响不了你嘛。除非你某一些信念跟魔是吻合的，比如说你有弱点，你的弱点就是金钱，那你的弱点就是性啊，你的弱点是性哦，你很想要欲望。那这些都是你的弱点，你很权力呀，很执着啊，或是你想要成为那个金字塔最顶尖的啊，不管是金钱最顶尖那个啊，或是灵性像救世主、超人一样的存在啊，那搞不好也可能是会被利用的一个点。其实很简单，看我们的影片的观众慢慢都是会把自我慢慢放下来，而且会看到一些没有什么意义的思绪，然后就会看着它不解释，让它过去。那这样子的生活其实就完全不会被干扰到了。因为一般人还没有接触到灵性啊，可能还在追求某方面成就的人啊，他可能也是受社会影响、受教育影响，可能大家都说要竞争，你要比别人还成功，可能会慢慢的累积他这个自我，壮大他的自我。他越成功，他的自我越大。那除了骄傲之外，可能还会延伸一种傲慢、轻视别人的一种心。像真正的修道，其实就是慢慢的在消融这个自我嘛。自己有什么了不起的？没有很了不起啊，越没有这种我慢心、傲慢心，就其实越不会有什么弱点，容易被一些负面的干扰给利用。那就算会遇到一些魔考啊，那可能也是对自己的一种提醒。假设说真的有人遇到了魔考，魔来干扰了，那其实也可以保持着一个正面感恩的心，然后去觉察自己，自己怎么会遇到这件事情？为什么别人遇不到呢？为什么就只有我遇到？偏偏是我遇到，那可以觉察自己，自己的信念里面是有什么弱点是容易被利用的。那知道了，好，那就不解释，与我无关，没事的。不解释就是对抗干扰最好的方式，就是这样。所以呢，墨子一直讲不解释，不解释，不解释，不解释。不解释到底是什么呢？可能会有人还暂时没办法去参透、体会不解释。那有关什么是不解释呢？墨子传递的不解释到底是什么呢？大家就可以回顾我们之前100多集的影片，在里面挖宝看看有没有提到不解释。那有关登出开悟的影片，其实墨子在影片里也讲得非常清楚了，什么是不解释，大家就去体会、体悟、感受。因为不解释这个是要去证入的嘛，所以没办法用头脑去解析它，只能体会，不可言传啊。因为这一集我们的重点不是在不解释，所以就请各位回去看我们有关的相关的影片。那这一集我们就已经说明了，一般我们在社会上会接收到的干扰，然后以及外灵的干扰，甚至天魔的干扰，就把它说完了。各位就知道，其实很多我们接收到的信念不是我们自己的。那像一般的外灵干扰，听起来好像也是负面的，可能会骗你一些事情啊。那他们是不是也被什么干扰啊？那他们又被谁干扰？为什么他们又是会去干扰人呢？没有，他们就是有某些意图，他们自己要有一些意图。所谓外灵嘛，外灵其实也是人死后鬼变出来的是这样吗？有些是鬼，有些不是。反正在故事里就是还没登出开悟之前嘛，故事那个角色就因为有自我嘛，所以可能就有一些贪嗔痴慢疑，是这样吗？
其实你就有欲望才会被利用，就是这么简单。是说有贪嗔痴慢疑就会被利用吗？最好利用的就是贪了。贪，哦，那通灵也可能被干扰吗？通灵又是怎么回事？通灵就是一种干扰啊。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对方是谁嘛。每个都说我通到的是绝对是正神，绝对是大神，哪有这么多正神？哪有这么大神？而且一般正神大神他们都没有时间，没有那个美国时间，然后去跟你通灵，然后讲一些然后无关紧要的话。你各位看啊，所谓的通灵一定是讲大法的，比如说你看八下好了，他通灵，他一通然后讲出来的话，你一听就知道，哇，好有道理，好有智慧。然后与神对话听起来哇好有智慧，然后赛斯听起来哇好有智慧。那其他那些通灵大部分除了这些比较主要的通灵之外，其他通道的灵很少，我们听出说有非常大智慧的，都是一些无关紧要的事情。然后那些通灵，但是他偏偏又说他是某某某又很大这样子，所以其实这些大部分的通灵全部都是假的，都是干扰。其实能通到真正的高灵啊，很有智慧的存在，那真的是难得，大家真的要珍惜。那既然是像很高智慧的存在嘛，它一定是为了传递智慧讯息而出没，就是分享给大家，然后传递一些智慧的讯息，就是智慧的讯息，就不是只是为了跳出来说啊，我来自8维度，我来自12维度，我通到的那个灵是最高的灵，它是来自最高维度，然后降下来，然后教育我们这些人类的，其实还蛮好分辨的啦。那有一部影片，墨子有分享什么是智慧，大家可以去听听。只要有一个人说啊，他通到最高的灵，那大家就可以去听，他的讯息是不是真的很有智慧？是不是真的哇，改变了我的整个生命轨迹，从此生命就越来越开阔，而不是越来越恐惧，越来越紧张，越来越紧缩，然后看什么事情都疑神疑鬼的，怕东怕西的，天哪！对，就大家亲自去体验、体会、感受就知道了。说到通灵呢，很有智慧的高灵，像巴夏啊、赛斯啊等等等。那像接收到这些讯息的人，他们就会越来越开阔，越来越丰盛，越来越圆满，光与爱。那我们就是很放松的，在跟大家分享我们的体会。说到通灵啊，还有一点就是我们之前影片也有提到，大家会不会以为谈灵性的人都可能是灵媒？其实灵媒跟灵性无关啦，对不对？对啊，就是有些人他可能聊灵性，他只是分享自己的体会，就像我吃过冰淇淋啊，形容给大家听，冰淇淋是什么味道？我去过夏威夷玩啊，夏威夷好不好玩啊？那里有什么啊？就像这样子。所以呢，墨子有说过一句话，就是其实啊，每个人只要处在高的频率，就是高灵。因为我们的本质不是人类嘛，对不对？我们的本质不是啊，我只是一个渺小的人类，我只是一个人类。我们只是梦到我们在当人类。对啊。那我们的本质是什么？我们本质就是宇宙的主宰，就是上帝，就是佛。所以呢，当墨子跟巧巧处在很高频、很美好的频率，那我们就是高灵。那大家也是如此哦。所以呢，大家要如何成为高灵？就是保持觉察，不解释，高频、美好、圆满、放松、喜悦。那你就是高灵啦。好，这集就到这里结束啦，拜拜。拜拜。